格子西装外套搭配连衣裙会不那么的硬朗，晚上如果有重要的约会，内搭的连衣裙刚好起到作用。西装外套比较长，所以我在腰部的上身搭配了一条腰带，这样子的话身高比例会明显拉长。这套带有意式摩登的优雅时尚，两色相撞总是能在街头最抢眼。上衣带着一点灯笼袖，倒不夸张，在秋季的温度下，色彩感也会给人最舒服的感官，所以个人也是非常喜欢的这身搭配。风衣是秋季的必入单品，个人不太喜欢那种太夸张的风衣，因为这样子内搭的话我就不好去搭配，所以这款的话我个人是非常喜欢，因为它的颜色很特别，而且很出挑，不挑肤色，上身的效果也不夸张，但是又很休闲，所以内搭的话我们搭配休闲就不会错，并且它这个上身效果不会臃肿，因为它的腰部有个抽绳的细节，所以显得会比较牛仔外套总是给人很硬朗的感觉，所以在内搭上我搭配了丝绒吊带和抽绳开叉设计的半身裙，休闲和性感两者结合也就不会那么死板。这款西装外套大版型，为了让人看起来不那么的壮，所以内搭拉了一条吊带加上高腰休闲裤，不仅拉长身高比例，而且吊带不经意露出，看起来娇小，你只是穿了男朋友西装外套的这种感觉。格纹衬衫虽然每年都有，但这款颜色个人非常喜欢，搭配牛仔和休闲直筒裤，日常非常的随意，如果显得单薄可以加一个马甲或者牛仔外套，都是能看起来很复古的搭配，也是日常必备的一款。这种连衣裙我们就不需要搭配了，但是又是很热热的款，所以秋季入室不会出错的装备。再冷一点，我们可以加一条大衣。秋季出了很多港风的风衣、皮衣，颜色都比较跳跃，个人不太好驾驭，所以选择了这款 oversize 的黑裤港风，能穿出随意的舒适风。以往的皮裙都比较单一，今年的亮皮裙简直就是我的心头爱了，搭配休闲的总是能给人感觉很有活力，不会太性感，而且材质搭配秋冬卫衣、衬衫都是很百搭的一款单品，也是极力推荐你们去必入的一款单品。秋季是一个最能体现搭配的季节，那么希望在这一期的视频里能给你们购买秋季单品的装备意见，所以这一期的视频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哦。为什么要对这个垃圾桶？垃圾桶可爱。为什么不在里面？里面这里也挺你的，生活化。看不见。嗨。今天我们那个拍摄的话就结束了，然后这一期的穿搭都是这个小哥哥拍的，耶！两个脸。拜拜，谢谢大家这周的收看，拜。